周一，一个12公里的恢复跑，我跑得很高兴，你看得很无聊，唯一的问题就是心跳计不太稳定。周二，按计划，早上一个12K 的恢复跑，晚上一个6K 的恢复跑，也是很无聊的跑步，还是心跳计的问题。周三，18公里，含6x1K 的间隔跑，天气不是很好，风非常大，但是没办法，必须得完成啊！心跳计还是有问题。六个间隔的完成情况如下：第一个335配速，第二个340，第三个342，然后341、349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就是越到后面，越乏力。天气、上坡、风速是一个原因，另外一个原因就是我自己感觉整个冬季我的速度训练，实际上整个执行情况不是很好。周四，24K 的中长距离，我给自己的安排是这样的：一开始热身，然后慢慢把速度推高，推高到450，然后440、435，然后维持一段时间，再降下来。整个一个24K 的平均配速维持在440到450之间，完成情况还不错。大家可以看一下每一圈的每一公里的完成情况。一开始是热身，然后从第3K 开始，一直到差不多第5K 是平均450左右，然后从第6K 开始，慢慢逐渐提高，提高到445、440左右，然后维持一段时间以后，又推高到430，然后慢慢又降落到435。然后445左右，最后完成，整个完成情况还不错啊。周五按计划是 13K 的 GA，但是上周我讲过，我需要增加一些高强度的间隔性训练，所以我就改成了一个20x200米的间隔跑训练。一开始跑表也没有设定好，所以呢有一个分离的热身跑1.69K，然后是一个12公里的间隔跑。完成情况呢，大概如下：整个平均的200米的配速是在325左右，实际上离我去年夏天秋季的时候的最高的配速还是有一段距离。这个是因为我整个冬季的训练，速度训练不是很好，然后这一天，其实整个礼拜，每天都是风很大，平均分数30几公里。最高的分数要到50几公里，所以大家可以看到，越是到后边，我的执行情况越是比较差一点。但相对于前面几周来说，这次还是完成的不错的，所以我给自己评分是及格。周六的话是一个10公里的恢复跑，因为外边在下雨，所以呢我就在跑步机上完成。周日也就是今天，我给自己的计划安排是完成36K，其中至少要有25K 的马拉松配速。我在第一个1公里的码数跑完以后，我就基本确定为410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一开始是热身，然后把配速维持在450左右，然后5K 的时候呢是有一个暂停，是拍集体照，然后又跑了 3K，速度维持在440左右。然后从第9K 开始码数，第 9K 完成以后呢，我基本把配速确定在410。为什么呢？主要是因为第一，波马的赛道实际上难度很大的，所以要有一个冗余量。然后今天天气也不是很好，气温比较低，风速特别大，平均分数30几公里，最高分数50几公里。所以难度还是比较大的，我觉得410是一个比较合适的数字。从完成度上看，的确是按410完成的，而且完成的情况也不错。但是呢，有一点我要提醒一下大家可以看到这些心跳的波动，基本上每一个波峰都是一个上坡加顶峰的情况，所以这个上坡和顶峰对心跳的影响还是非常大的，对配速的影响也是比较大的。这个是整个一周的数据，一共完成了133.87K，
然后我比较满意的是最后一个长距离跑，是基本上达到我的要求了。其他的话，这个6x1000只能说基本及格。24K 呢，也是完成的还不错，但然后13K 的 GA 换成了一个20x200的间隔跑，这个完成度也只能说是及格。这就是整个一周的完成情况。有几件事我要提一下。从这个6K 的恢复跑开始呢，我测试了我新买的那双 Adidas Adios 7的鞋。一开始我买鞋的时候还是很犹豫的，因为网上评价不是很好。但是呢，我就看了一个视频，有一个人说他非常合脚。又考虑到之前我买的5和6都比较紧，所以呢，这次我买大了半号，买了一个9的。买回来以后呢，仔细的调整了一下鞋带，然后做了第一个6K 的恢复跑，感觉非常不错。然后是两个间隔跑，一个长距离，我都用这双鞋完成。最终感觉非常满意，我非常庆幸我买了这双鞋，我也打算用这双鞋去完成我的波马。为什么不买一双更好的鞋？没钱嘛，如果谁能赞助我一下，那我考虑去买更好的鞋。另外，我在3月24号，我把心跳计电池换了一下，换了电池以后呢，这个心跳计就稳定了。所以之前心跳计不稳定，主要是由于电量低造成的。这个给大家提个醒。好的，这就是本期视频，谢谢观看，再见。